请我们一起领受上帝的话语，记载在诗篇105篇1到11节，和合本圣经第735页。其他版本的页数请看荧幕。诗篇105篇1到11节。你们要称谢耶和华，求告他的名，在万民中传扬他的作为，要向他歌唱，唱诗歌颂，谈论他一切奇妙的作为，要以他的圣名夸耀。寻求耶和华的人心中应当欢喜，要寻求耶和华与他的能力，时常寻求他的面。他仆人亚伯拉罕的后裔，他所拣选雅各的子孙啊，你们要纪念他奇妙的作为和他的奇事，并他口中的判语。他是耶和华我们的神，全地都有他的判断。他纪念他的约直到永远，他所吩咐的话直到千代，就是与亚伯拉罕所立的约，向以撒所起的誓。他又将这约向雅各定为律例，向以色列定为永远的约，说：我必将迦南地赐给你，做你产业的份。接着我们要请许传道来做今天的证道，他的题目是永远的约，永远的约。我们一起来祷告。全能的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让我们经过一个礼拜再一次回到圣殿，我们一起来敬拜赞美你，求你的话语来让我们的生命能够再一次的做改变，来归向你，来越来越走的道路，走在你的旨意里面，也使我们的生命能越来越像你。愿圣灵与我们同在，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今天这诗篇105篇，其实在诉说着上帝过去的一个作为。也就是说，这个诗篇它事实上是大卫他在说上帝过去在以色列百姓当中他的一切的作为，他曾经做过哪些事，所以大卫就在歌颂赞美他。然后在这当中，我们一直看到他一直提到一个约，那这个约定呢，事实上在我们生活中也影响着我们。这个约定，看我们不是说在圣经里面这个约定而已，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其实我们有许许多多的约都在影响着我们。我们从比较大一点的事件，2次世界大战之后，战胜的一国，他就跟战败的一国签订了所谓的合约，签订了所谓的不平等条约。这不平等条约是因为他已打赢了，所以他就可以要求战败的这个国家，你要给我什么，你要给我什么。但是也有相对互惠的一种条约，那就是彼此双方都利益。这是我们看得到好像比较大的层面的，但是事实上在这样订约的一个过程里面，其实有一些东西我们可能会忽略掉。比如说在订定这样的条约的时候，订约者的身份，它到底是代表着谁？它代表着一个国家，它代表着一个地区，还是它对于某个事情它有这样的一个身份？或者是在这条约当中必须去诉说过去的历史，为什么要订定这样的一个条约，以及这个条约的里面有谁当作见证人，有什么样的一个签约的仪式，这都是在我们看得到的部分。但是在我们生活当中，其实也有许许多多的约在跟我们有相关。比如说男女朋友在交往的时候，我们当中其实过去都有很多人都当你跟你的先生跟你的太太，当你们还是男女朋友的时候，我们常常都会怎样约会？那约会的时候，我们都会说定一个时间，说好，我们早上11点我们在电影院面前等。可是呢，通常呢，我的印象中听到的通常都是男生在那边等很久，然后女生都会迟到，或者是有某一方比较爱对方的那个人，他就会比较早在那边等，另外一个就会迟到。可是他们订立这个约，也限制了他们的一个生活。比如说，家中的父母会跟小孩子来约法三章，这个约定通常在他生活中在限制着他，或者在帮助着他的一个成长。我们家大儿子最近暑假他放假放得非常开心，那我们知道下个礼拜就要开学了，所以必须怎样收心？收心就要用一些方法，要怎样？要跟他约定，好，约定你几点之前你要睡觉，你8点要把你的所有的事情做完，9点之前要上床睡觉。
甚至呢，他不遵守约定的时候是怎样？好，那我就给你删减你的一些福利。如此，我们会影响着对方的一些生活。也有我们当中有很多人在商场上、在公司上，我们都会有一些约定或契约，或者是我们有买卖上面的合约，或者是我们有租赁的契约等等。这些约其实在关系到我们人跟人之间的一种信任。你是否信任他？如果你信任他，我们记得以前的老一辈，我的阿公他们说，他们以前买卖只要口头讲过就算约定了。那为何现在我们都需要白纸黑字呢？这就是我们人跟人之间的一个信任的关系。所以我们随时随地都在守约。然而这个约呢，我们从以色列百姓里面他们的建国、他们的兴起呢，我们看到他们跟上帝有一定的一种特别的关系，而这个关系就是用立约的方式来作为联系的。约在旧约里面时常出现的一个字，在整本圣经里面，如果用约这个字来查询的时候，上帝应允的约有1800多次。然而在这么多次的约定里面，其实都在诉说着上帝和百姓之间的一个关系，上帝和世界的一个关系，上帝和人之间那种紧密联系的关系。当亚当不听上帝的命令的时候，他不听上帝的命令，也就是说他没有遵守那个约，在伊甸园里面其实他什么都可以做，唯有那棵分别善恶树的果子他不能吃。这是上帝跟他的约定，他却不遵守了。他的孩子该隐杀死了他弟弟亚伯。该隐要逃离的时候，他向上帝恳求说，如果我有人要杀我怎么办？上帝就跟他约定，给他一个记号，免得别人来杀他。这是上帝主动的跟他的约定。然而不管怎么样，在旧约在新约里面，这个约都是在描述上帝跟我们人之间的一个关系。约代表着一种关系，你跟我立约，代表我们两个双方都同意，都答应，我们一定要遵守，甚至发誓来遵守我们所订定这条约里面的内容。这个约在不同的时间、不同的场合、不同的条件之下，我们都有不同的方式，但是它是一个概念，它会影响着我们的生活。那在今天大卫这个颂赞上帝这奇妙的作为的同时，其实他有一个先前的背景，就是他在成为以色列王之后，他进入了耶路撒冷城，他将那个城改名作为大卫之城。他在那里，他就想着他还欠缺着什么？他欠缺的是代表上帝同在的那个约柜呢，不在这个城中，所以他就计划要把这个约柜运回耶路撒冷里面。他就与12支族的长老，还有其他的一些族人，前往基列耶林这个地方，要将约柜抬出亚比拿达的家。大卫跟随的那些的以色列人，他们开始把约柜往耶路撒冷城运的时候，他们心中非常高兴，因为终于可以把约柜带回去了。他们沿路唱歌跳舞，他们用各种的乐器来赞美。但是越接近耶路撒冷的时候，其实他们的心其实是越开心。不过在这当中发生了一件事，就是这个运着约柜这台车子，他不小心快要翻倒的时候，有个叫乌撒的人就这样碰到了约柜，而被上帝所击杀。大卫看到这件事，他心里就害怕，他害怕，所以他不敢再将约柜运回到耶路撒冷城，他就将约柜放在一个叫加特城俄别以东的这个人的家里，然后他就回去了。在这当中，圣经的记载，在大卫战胜非利士人之后，他在大卫的城中要为自己建造一个宫殿，他也为上帝的约柜预备了一个地方。可这个时候他清楚明白，之前只是自己一直一心自己的欲望，想要让上帝的约柜回来，他没有做好充分的准备。这个时候他开始做准备了，他分配了工作。他照圣经里面利未记里面所记载的，只有利未人可以抬约柜，
所以就开始分配哪一家他们做了哪些事情，因为他们是上帝所拣选出来要来抬约柜，而且是永远服侍上帝的人。也因此，他也从当中再拣选一些，再选出一些人来成立了乐队。这当中有人弹琴，有人敲锣，有人打鼓，用各样的乐器，他们组成了一个叫管弦乐队。然后也选了一些人用歌声来赞美上帝，也就是我们现在知道的圣歌队。所以他们准备好了，充分准备好了，他就到了俄别以东的家里，举行了一个隆重的仪式。他献上了7头公牛、7头绵羊作为献祭的礼物，然后就欢欢喜喜地将约柜运回大卫城中。进到城里，他把约柜放在他所预备的这个帐篷里面，向上帝献祭。献祭之后，然后就大家一起欢乐，每个人都分到一个饼、一块肉、一些葡萄干，所以不论大大小小，大家都一同欢庆。大卫也在指派了一些人在约柜前面，带领着百姓一同唱歌、颂赞、敬拜上帝。大卫在那个时候非常的高兴，就唱出了我们今天所读的诗篇105篇1到11节这一段歌词。这段歌词是在诉说的一些历史，是在诉说上帝从古至今对人的应许，是上帝主动与人立约。然而在这立约当中，他提到了挪亚，提到了其他的一些人。我们这样可以看得到，在挪亚的约里面，其实记载在创世纪第9章，上帝把挪亚一家从洪水这样的一个灾难当中拯救出来之后，他就与地上的活物立了约。他说：我不再用洪水来毁灭全地。上帝亲自的说，这个约呢要持续到永远。这个永远的约对所有的人以及地上的活物呢，所有的生物呢都有效，而且有一个彩虹做记号。上帝用一个记号主动的与他们立约，是要表明上帝眷顾、保守地上所有一切的恩典。若不是上帝的恩典，在那一次的洪水当中，其实没有任何的生物可以存活下来。所以在人类经历了一次洪水的浩劫之后呢，上帝主动立约的保证之下，我们人类才得以再一次的出发，这再一次的繁衍在这个地球上面。洪水之后，挪亚繁衍的后代遍布全地，人越来越多，会按照自己的想法去做一些看上帝看为恶的事。于是上帝拣选了亚伯拉罕，为世人预备救恩。上帝呼召亚伯拉罕离开本族本家的时候呢，就对他应许说，要赐福给他和他的后裔。当时上帝并没有很清楚的说明他跟亚伯拉罕的那个约到底是什么。真正的记载和所有立约的仪式呢，和记号是在创世纪第15章和第17章里面非常详细的记载着，上帝应允的要给亚伯拉罕的后裔有如天上的星星一样的多，也要他做了立约的仪式。这个仪式就是要亚伯拉罕准备一个3岁的母牛和母山羊、公羊、斑鸠和雏鸟，要把它们劈成2半摆在地上。上帝就用火经过了它这动物的中间，2半的中间。这个火经过，代表着上帝与亚伯拉罕的立约。然而对于人呢，在17章里面记载，是在肉体上立那永远的约，就是要行割礼。然而这个约使亚伯拉罕在过去对上帝的信心其实没有那么大，而经过了这个约，他的信心逐渐的成长。过去他以为他的家产、他的所有的产业是他的仆人去继承的，或者是后来从他的妾夏甲所生的以实玛利要继承的。但是上帝应允他的这个约呢，上帝在他100岁的时候，使他的妻子撒来得到了一个儿子。这件事可以让亚伯拉罕真真实实的亲身体验到，上帝是一个从无变有的上帝。亚伯拉罕的约，它的特色，它是用割礼作为一个记号，他应许他
上帝应许亚伯拉罕，要他的后裔像天上的星星一样多，要他们出埃及进迦南，得到他上帝的应许之地。最重要的是，上帝的应许是他要与他们有一个很特别的关系。这个特别的关系，上帝亲自说，上帝要做他们的上帝。不过这个约看起来好像是上帝主动的，亚伯拉罕好像只要等在那里就可以了，他不必要做任何的动作，或他没有任何的义务吗？因为履行的好像是上帝，但是这个前提是上帝要求亚伯拉罕要在他的面前做完全的人。上帝要求亚伯拉罕要在他的面前做一个完全的人。我们想想看，我们要在人的面前做一个完全的人已经不容易了，何况是要在上帝面前做一个完全的人，这是一个极高的要求。不过上帝早已宣称，我是全能的上帝，因为只有全能的上帝才有可能使亚伯拉罕成为一个完全的人。而亚伯拉罕他必须要做的是什么？他必须要做的是全心全意的信靠仰望上帝，他才能够真正的得到上帝的应许，他才能真正得到成为一个完全的人。在新约里面，耶稣也同样的对他的门徒有相同的要求，说你们要完全，像你们的天父一样完全。耶稣要求我们要完全，要像天父一样的完全，所以我们也要像亚伯拉罕一样，要凭着信心让上帝来改变我们，让上帝来引导我们。亚伯拉罕之后，以色列百姓在埃及地受苦，摩西带领着以色列百姓出埃及，进入旷野，在西乃山，摩西从那里领受上帝要颁给以色列百姓的约。相关的经文是记载在出埃及记20章、申命记第5章、28章，还有约书亚记24章。我们回去可以看。那这是所有的约里面，在西乃山里面，它描述的最详尽，而且它的影响也是最深远的，影响着我们现在，影响着到永远。它的内容包括着上帝一开始表明他的身份，因为以色列百姓已经忘记了他们有一位上帝，所以耶和华上帝一开始就表明，我是亚伯拉罕的神，我是以撒的神，我是雅各的神，告诉以色列百姓说，我是你们祖先的神。在这样表明之后，也诉说他过去对于他们祖先所做过的一些事情。接着就与以色列百姓约定了条款，这个条款就是10诫。前面的4诫在说明着人跟上帝之间的关系，我们要如何跟上帝有一个好的关系。后面的6诫是在说明我们人跟人之间有怎么样的一个关系，他约定了我们，然后他也让摩西再把一些比较详细的约定给说明清楚，也就是现在我们所知道的摩西的律法。在这些律法里面，有着祝福与咒诅，它说明了哪些人你守了哪些的约定，你会领受到哪些的祝福；你违背了哪些约定，你就会遭受到怎样的惩罚。然而，在这样的立约仪式里面，在出埃及记的记载，以色列百姓只简单的说，凡耶和华所说的，我都要遵行。凡耶和华所说的，我们都要遵行。但是也有一个很明确的一个仪式作为凭据，以色列百姓也要有一个仪式来作为凭据，就记载在出埃及14章3到8节。他们献上祭物，他们洒血，用羔羊的血来洗净了他们的罪，他们来领受上帝的祝福。西乃山的约很大的特色跟亚伯拉罕之约是不一样的，它是有许多的条文，因为亚伯拉罕的约是应允的约，而西乃山的约它却是对所有以色列百姓，所以它必须要有一些详细的规定。其实看到这些约，我们不仅可以想，上帝跟以色列百姓立约，他的目的到底是什么？他的目的最主要的是
上帝要做以色列人的上帝，以色列要做上帝的子民。在这么一个简单而明确的一个讯息里面，所以在立约的条款及过程，以色列百姓不像其他的人立约，他需要找其他的人来背书，他需要找其他人来做见证人。在这个约的里面，最主要的见证人是以色列百姓每一个人，他们自己，他们才是真正的见证者。所以在这个约，我们看到摩西的律法好像很多的条例我们很难遵守，我们只单单看着律法，我们却忽略到上帝与以色列百姓立约的那个真正的用意。他的真正用意是要我们与他建立一个美好的关系。那么大卫在今天他在颂赞上帝这个奇妙作为的时候，其实上帝在他身上也有跟他立约。大卫的约又跟西乃山之约不太一样。西乃山之约是上帝借着摩西与他的百姓全体来立约。这个立约的背后，是因为上帝拯救了以色列百姓脱离苦难这个事实，因此百姓他有义务要遵守这个约。然而大卫所领受的这个约，是因为根据上帝的信实，他知道上帝是信实的神，所以呢，上帝应允的一个信实是要让大卫一家的王朝永远坚立。这样的一个应许，这样的一个约定，透过先知拿单来传递。在撒母耳记下第7章，拿单传递上帝应许的时候，他并没有清楚的提到那个约这个字，但是大卫在诗篇89篇里面却清楚提到这个约。他提到的这个约是上帝说：“我与我所拣选的人立了约，我向我的仆人大卫起了誓，我要建立你的后裔，直到永远，建立你的宝座，直到万代。”大卫亲自领受到这样的一个约之后，他在他要临终的时，他也这样提到说：“上帝却已与我立永远的约，这个约凡事坚稳，关乎我一切的救恩和我一切的想望。”他清楚明白，上帝跟他立的这个约是永远不变的。所以在这样的大卫之约里面，使大卫在为上帝预备建造圣殿的这个想法之后呢，上帝所给予的一个应允。诗篇89篇27节里面，上帝也这样子的说明说：“我要立他为长子，为世上最高的君王。”给赋予了他一个很明显、很确定的一个神子的一个概念，也是说耶稣基督的再来。所以君王大卫他有义务要遵守上帝的诫命，他要行公义。不过我们知道，如果他不行的时候会怎么样？上帝会不会改变他的约定呢？不会的，上帝并不会终止他对大卫这样的一个约定。所以如此看来，我们从刚刚所述说的这4个约里面，上帝的与挪亚的约定，与亚伯拉罕的约定，与西乃山以色列百姓的约定，和大卫的约定里面，我们可以稍微分别一下，上帝的这个恩典是主动给予的，但是它的对象不同。挪亚之约，它的对象是地上所有一切的活物，上帝不再用洪水来毁灭大地，它的记号是一个彩虹。我在读台湾神学院的时候，常在阳明山上，每一次只要逢下雨过后，我们一群同学都会跑出去，我们在寻找彩虹。当我们看到那个彩虹的时候，我们就异常的兴奋。所以我在神学院里面最少看过5次的彩虹。彩虹要看到实在不容易，要有它的天时地利的条件。然而上帝应允的这个约，在彩虹里面的记号，是要真真实实让我们现代的人也能看见，也能感受到。亚伯拉罕的约，它的对象主要是亚伯拉罕以及他的后裔，最主要的目的是上帝说：“我要做他们的上帝。”他的记号是透过在肉体上的记号割礼来显明上帝他的恩典。西乃山之约，它的对象是所有的以色列的百姓，他要的一个目的是要这些以色列百姓在生活中去顺服、顺从上帝的引导，
它的记号就是约柜，因这约柜上帝的同在，而百姓们能够遵行。大卫，上帝赐给他的约定是一个应允，是他永远做王。他的记号是大卫完全的相信上帝的应允。然而新约和旧约在我们的分别里面，好像只有到新约圣经耶稣的时代，这才是新约的开始。其实在耶利米书31章31到34节里面，先知耶利米就已经提到了那个新的约。它里面这样记载说，上主说，时候将到，我要与以色列人和犹大人立新的约。我亲手领他们祖先出埃及以后，曾经与他们立约，我是他们的丈夫，他们却破坏了这个约。新的约和旧的约不同，我要以色列人民订定新的约是这样子的，我要把我的律法放在他们里面，刻在他们的心板上，我要做他们的上帝，他们要做我的子民。新的约跟旧的约已经不一样了。在耶利米书，先知已经预表了，过去的时候，这个约被以色列人破坏殆尽，以色列百姓也遭受到咒诅与灾祸。在这样的过程里面，以色列百姓毁了约。那么以色列百姓的下一步呢？上帝还会眷顾他们吗？是的，上帝依然遵守他的约。当他们在面临新的挑战的时候，先知耶利米提出了一个盼望，一个看法，就是上帝要与百姓立新的约。这个约不是像西乃山摩西写在石板上的那个约，而是要写在我们在座每一个人心板上，写在我们心里面的那个约。而且这个约要借着上帝的圣灵来完成的。新约与旧约看起来是相对的，看起来好像是我们对应着西乃山的那种条文的约，但是不一样的是，我们现在所领受到的约是从主耶稣基督而来的。主耶稣清楚地表明，他来不是要废除律法，他乃是要成全律法。旧的律法本来是要显明上帝对人的心意，是要说明我们人应该跟上帝要建立一个很好的关系。可是因为我们人有软弱，我们不能完全的行出律法，所以上帝另外给我们开了一条路，就是与我们立新约。这个新的约是借着耶稣基督的宝血，借着相信他的人来完成，也是我们每一个人的希望。罗马书3章20到22节说，凡有血气的，没有一个人因行律法能在上帝面前称义，因为律法本是叫人知罪。但如今上帝的义在律法以外已经显明出来，有律法和先知为证。是上帝的义，是透过耶稣基督加给一切相信的人。这是上帝的恩典。新约旧约，或许我们是从圣经的新约的几卷书，旧约的几卷书来做分别的，是以耶稣的降生来做分界点。但是无论是用来描述我们人跟上帝之间的关系，人跟人之间的关系，这个约其实都是非常重要的。然而这个约对我们基督徒的生活是有极大的影响的。约应该是指着双方都应该遵守的约定。圣经其实一再强调，上帝主动与人立约。我们从创世纪一直看到启示录，上帝的这个约是永不改变的，上帝不会违约，所以这对我们现代的人来讲是一个好消息。我们现在生活看似还 OK 没有问题，但是却是混乱的、不安定的。我们更需要跟上帝有这种可靠而信任的关系。因此约对我们的意义是，它是显明上帝的主动的关怀。上帝主动关怀我们。我们现在面对许多的压力、挑战、挫折，这些是我们最难忍受的吗？其实不是的。我们最难忍受的是没有人关心。当你今天生病的时候，没有人关心你，你很孤单，一个人在那里，那是你很难忍受的。当你遇到困难，没有人协助你，你自己去面对挑战，其实没有人在你身旁陪伴你，那才是最难以忍受的。
但是上帝主动的邀请我们，表示他在乎我们，他愿意介入以及参与我们在这世上所有一切的事，所以他就让他的独生爱子耶稣基督道成肉身来到我们当中，背负着我们一切所有的重担。上帝主动的关怀着我们，而且是在显明上帝那永不改变的爱。纵使我们人失信了，我们今天跟某某人约会之后，我可能说因为台风的关系，我今天不出门了；可能因为我今天想睡觉，我就不赴约了，我就失信于对方。但是上帝依然是可信的，他的话从古至今永不改变，直到永远。约也在显明上帝对人的一个心意。约的内容条文其实是上帝要我们在生活中把我们应该怎么做都说得非常清楚了，使我们可以遵行。弥迦书6章8节说：你们要行公义，好怜悯，谦卑的与上帝同行。清楚的告诉我们，只是我们不是很明白，那我们应该如何来做呢？其实这个约就在我们的生活当中。约显明上帝他继续创造这个世界，他的工作。从圣经的各个时代，我们从挪亚、亚伯拉罕、大卫，或是先知，或是耶稣基督的时代，这个约在不同的时代，上帝继续与每一个人立约。同样的，上帝也与在座的每一位弟兄姐妹来立约。上帝主动的邀请你成为他的上帝，上帝主动的邀请你成为他的子民。所以即使在我们全然毫无希望、毫无盼望，我们觉得生活在困境当中的时候，他依然可以带领我们迎向盼望，因为他是一个创造的主。大卫歌颂赞美上帝的应许之恩，他完全的献上一个感谢，感谢上帝过去带领着以色列百姓，在以色列百姓当中的一些作为。过去对挪亚、亚伯拉罕、以色列全体百姓、大卫，甚至是我们应该感谢的是，在我们过去的所有的信仰前辈，每一个人上帝都与他们立约。长老教会在南部的巴克里牧师，他每一年都再一次的审视、检查他上帝跟他的约。他每一次再一次是检查、回想这样的约的时候，他回应的是每一年写一次献身文。是否我们在我们每一年或每个时刻，我们都能知道上帝的约呢？我们可能会毁约，但是上帝不会。他清清楚楚的说，是永不改变的约与应许。利未记26章12节，上帝这样清楚的告诉我们：我要在你们中间行走，我要做你们的上帝，你们要做我的子民。上帝在我们中间，他要做我们的上帝，而我们的回应是要做他的子民。上帝主动与我们立约，我们愿意回应上帝吗？做上帝的子民，要过着上帝子民的生活，因为有上帝的同在。这个约看起来不是像条文约束着我们、捆绑着我们，它却是一个恩典。约，它是我们与神的一个关系的一个建立的一个管道。所以，上帝主动与人立约，你应该要如何来回应上帝呢？这个约，或者是我们生活中的各种的约，如何影响着你？你要如何来遵行上帝主动与你立的约？我们一起来祷告。全能的天父上帝，我们知道你是信实的神，你永不改变。我们依靠你，好像那座高山一样永不动摇。你的应许永不落空。你对于挪亚、亚伯拉罕以及我们信仰前辈每一个人的约，同样的，你也与我们立约，使我们站立在你的恩典的里面的时候，我们要跟你建立那更美好的关系。我们知道我们有时会软弱，我们可能无法遵守约定，但是主啊，你永不改变。愿你看顾我们
我们要用你的诫命来告白我们与你所立的约。我们要用新的诫命一起来说：我要尽心、尽性、尽意爱主你的上帝。这诫命中第一，且是最大的；其次也相仿，就是要爱人如己。这两条诫命是律法和先知一切道理的总纲。我赐一条新的命令，乃是叫你们彼此相爱。我怎样爱你们，你们也要怎样相爱。你们若有彼此相爱的心，众人就认出你们是我的门徒了。阿们。